家好，我是困困，今儿来拆一波快递啊，就是这里边会有我从工作室拿回来要试用的样品，也有我自己买的一些小东西。先给大家看一下这个吧，这个是我已经拆过的，就是这个周末我们把那个院子的草坪已经完全弄好了，然后就忍不住把这个天幕给搭上了。这个本来是野餐的那天想带的，但是快递没到，就是刚刚到了，正好我们就给它搭上了。我买的是这个牌子的，这个牌子。其他的牌子我也没买过，没太对比，就这个我用下来觉得还可以。我买的这个是一个300×400的，它是推荐4到6个人使用，我用下来觉得4个人比较合适。第二个给你们看这个吧，这个是一个贼好看的一个凉感被，这个我上个月就已经看过它的一个样板了。A 面是这个棋盘格。B 面是一个纯色的 ，A、B 两面都是凉感的。然后这个它用到的是纱线凉感，就像咱们凉感被比较常见的就是助剂凉感和纱线凉感。像助剂凉感的话，就是随着咱们水洗，它的凉感效果会下降；纱线凉感的它成本会更高，但是它的凉感会一直保持得非常的好。给大家感受一下这个被子的垂感。就是特别贴身的。我第一次看到这个被子是供应商带到我们工作室了，看下来就特别的喜欢。现在就大货出了，第一时间就给我寄过来了，亲肤凉凉的，但是不会让你觉得特别冰。你看它这种爽滑度，就面料品质特别的赞。然后我们合作的这个工厂啊，是我们国内最大的一家凉感面料制造商，然后包括国内的像水星家纺呀、罗莱呀、宜家家居呀，包括一些出口的品牌呀，都是跟这个工厂合作的。这个我会水洗一下，然后集中给大家做测试啊。如果各方面试用下来都非常好的话，我会在这个周五跟其他的床品一块给大家做分享。下一个我们说这个仔裤吧，2月15号 Coach 的快递开箱的那支视频，好多朋友都在问我那条裤子的链接。那条裤子其实是我们工厂打版的一个新品，但是当时它有一个问题啊，就是它那个版式不是特别的好，它属于是一条阔腿裤嘛，但是它稍微短了那么一点点，就是你穿出来那个感觉会不太对。这些就是新打版出来的一整套的尺码，它是一个拼接阔腿裤，就整个你不管从正面看还是侧面看都特别的显瘦显腿长，中高腰的一个设计。然后这条裤子的面料特别的软垂，就舒适度特别高，就是我这么坐着是完全不卡裆的。它这个面料叫宝宝柔面料，真的特别的贴切，就是贴肤非常舒服的一条春夏可穿的仔裤。我也给大家拍了一下全身的一个效果啊。像我的话属于是大腿比较粗的，这个阔腿裤就是特别能修饰腿型。这个裤子我就周二直接给大家上店了，它是从26到30，一共是5个尺码，27在我身上，其他的裤子都是全新没有水洗过的，我就在评论区给大家送了。我是164，105斤，按照详情页选码是穿28，但我实际穿的是27，大家可以参考一下。这个是奈尔袜业的，也是一个很知名的袜业品牌，他们的袜子也是很多都出口到国外，然后给国内的很多知名的品牌做代工的。这双是我们全工作室小伙伴都一起试穿的，每个同学的反馈都特别的好。像这个船袜的话，大家最在意的就是它的穿着舒适度，还有它掉不掉跟儿。这个是完全不掉跟儿的，就是我们穿这个小船鞋啊、乐福鞋啊、运动鞋啊都有试穿。防滑硅胶垫是这种多条的，并且是灵敏的，你穿上完全无感。袜口是这种超前口的一个设计，就是一般的鞋子都不会露边儿。然后这个袜底是一个93棉加7氨纶的，就是吸湿排汗性非常好，同时又有这个弹性。然后这个大家试穿完以后都在催我说，困困咱们什么时候上店？这个我就跟着我们的仔裤一起周二给大家上。这个看一下。这个是轩买的鞋带，阿雪雪最近喜欢咬我们的鞋，轩的一双靴子直接给他把鞋带咬烂了。你这鞋带多少钱啊？20，质感还是挺好的。然后这个我今天已经打开过了，前2天我跟轩说那个我最近用那个竹本的卸妆水卸眼妆卸不太干净嘛，然后他就给我买了一个香奈儿的眼唇卸。竹本那个卸妆油真的特别的好用，但是它像针对我们这种浓的眼妆的话，就是卸不了太干净。如果经常使劲揉搓的话，这个眼周的皮肤就很敏感。所以大家如果也是经常喜欢浓妆的话啊，还是要用这种专门的眼唇卸。其实之前用了很长一段时间的这个美宝莲的眼唇卸，就开始那段时间也是特别好用，然后到后边慢慢用，也是觉得眼周很刺激。那段时间我也就是换了这个香奈儿，然后眼部恢
恢复的就很好。最后一个也是最近在给大家选的一个这个厨房好用品，它是一个冰箱收纳盒，但是它是一个多功能收纳盒啊，芬兰的品牌，但是是咱们国产的。它是一个这种扁平形设计的一个收纳盘吧，它这个盘身是316的抗菌不锈钢，就是比304的不锈钢更加的优秀，可以冷藏冷冻，可以直接进蒸箱和烤箱。因为它是这个不锈钢的嘛，所以它能实现这个冷冻区的一个急速冷冻，整个的容积非常大，是一个3升的容积。高度的话打开盖子是4.7的一个高度，可以在这里边直接放饺子，所以你可以在冷冻区里边当饺子盘来用。然后它这个盘底和盖子上都是带这种凹槽设计的，比如说你放饺子啊、面食啊进来的话，它可以很好的做到物理防粘。这个我会多种场景试用一下，会攒几个不错的餐厨周边的好用物吧，给大家一块分享。今儿的视频呢就是以上的这些，明天我会去品牌方给大家选床品，大家有什么需要的可以在评论区留言，拜拜。